放进那个 gate 里面位置里。Hello， 欢迎来到 Alex Vlog。今天又要来弄我的这辆 Honda City， 因为最近我发现它的车的这个引擎的那边很肮脏、油渍，所以我相信是有些地方是已经开始漏油了。给大家看一下我这辆车的状况。OK， 这辆车如果是你的车也是跑了整200千或者是150千以上，如果你发现你的车引擎有类似这种油渍、黑油渍，就可能你的这个车的这个 valve gasket 是时候要更换了。好像我这辆一样，跑了200千我这辆是2013年 Honda City TMO。OK， 这其实是有几个地方需要更换它的gasket 的，这个是第一个。然后 Serenite 里面还有个 O-ring 今天这个视频我会先换这里面的这个一个 cover， 这个可能会比较相对于比较容易拆一些然后旁边这边还有一个地方是叫什么 O-ring cap， 旁边的这边是最麻烦开的，跟上面这个 gasket。然后就是最后一个地方是这个 cap。OK， 它是这个样子的，它叫什么 Spruce Valve。这个是在 Serenite 的那个地方，它有一个好像 filter 的东西了，好像网的一种 spare part 来去过滤它的那些杂质、油的杂质。所以今天我会更换这东西。那么首先是需要拆这2个螺丝，10号的螺丝，跟着我们就要扒开它这个有一个 connector， 然后就是下面的这3个10号的螺丝，拆了3个10号的螺丝，你就可以将整个 Serenite 的那个 cover 给拿出来，然后就可以换新的，然后放回去。当然这边部分可能是要做一些adjustment， 还可以将它的那个 cover 给拿出来。我这边有一个 connector， 所以要将这个 connector 给拔出来先。它上面有一个卡扣，所以要用力按才可以跟它拉上来。OK， 已经拔出来了，是这样子。它的这个 connector， 所以你只是需要在上面这边按一按，然后就可以拉出来。所以现在我们需要拆的是这个Serenite 的地方，这个整个 cover。所以它有3个螺丝我需要拆的。这么这边是第一个，然后左边这边还有一个，左边这边一个，然后下面会有一个。OK， 这个是最后一个。OK， 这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我刚才所说的Serenite，它有3
3个螺丝，1、2、3，你们只需要拆这1、2、3这3个螺丝就可以了。然后通常会漏油的嘞，也是因为它这个 O-ring， 这个 O-ring， 已经开始硬化了。哦，它的形状应该是这样子的。OK。那么这个旧的 O-ring 呢，就跟它起出来，感觉上它已经硬化了，已经硬了，所以要跟它挑出来它的这个。它这个 gasket 原本都是应该是要很 soft 的，但是现在它已经是完全硬化的那种状态。我们来看一看新的是怎么样的一个。哦，这个是新的，哦，这个是旧的。先看一看，匹配吗？旧的是完全硬化了，看，完全硬化了，这个是新的。先给它清洗一下。OK， 洗干净了。OK， 然后我们将这个给套进去，我们 make sure 它的这些 filter 已经完全在对的位置哦。OK， 然后我们来慢慢的跟它放进那个 gap 里面位置里。OK， 大概就是这样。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solenoid， 它的这个底部，它的 engine 的那一边，所以这边其实也要跟它给弄干净了，好像旁边的这些沙啊，旁边的地方也要给它弄干净。OK， 清理干净了，大概是这个样子的。哦，因为它的位置有限，OK，所以我们现在要跟它装回去了。OK， 我们跟它装上去。OK， make sure 你的 O-ring 全部没问题。OK， 然后上锁这3个螺丝。OK， 上锁完毕，然后记得将这个connector 给插回去，然后将这边的 connector 也锁回去。记得这个螺丝是比较特别的一个螺丝，哦，它是这个样子的，所以这个就应该要锁在这边。
后另外一只就锁在这里。OK， 更换 solenoid gasket 就这么简单。OK， 今天更换这个 solenoid gasket 就这么简单。那么接下来我会不停的更新我的影片来去做其他3个地方的这个 gasket reading。OK， 我们下个视频见，拜。